要你平常老欺负我，这次给你来点狠，给你搅拌均匀，就是这个味道太对了。金丝肉配面条，看你准备什么时候吃？还挺沉得住气，挺扛饿。媳妇，你吃面条有点凉了。大哥，别，你先尝这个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我。你先尝这份。娘。走走，没吃饱吧？这个面给你。我吃完了给你吃。哎呀，你跟我还客气啥？你就吃啊，你就吃啊，别客气。被吓可完蛋了。快吃啊，快吃。你别笑。啊，我咋了？你咋了？有病吧你？